干活，这个干活啊，干活，这还觉得阴冷，干点活，活不多。说不用我。这是猴哥的老客户，两口子都上班了，没在家。我还信任猴哥自己来干这活来。之前说是把那松树尖修掉它，后来说修掉不好看，猴哥说行，那就把树下边这些树杈修掉了。猴哥真是不休息啊，这来看活来，这把这活又干了。这就好说。这是在多伦多的西北方向，是旺市的，也是猴哥的一个老客户，以前干过活，完他们今天不在家，说让猴哥过来，就自己就把这活就干了。完了，我们俩就走到这儿了，因为这活也不多嘛，我就跟猴哥在这儿给他打个下手啥，就把这活干了。这就是猴哥的开胃菜，干那小活对付吃饭去，玩一样猴哥干的。哎，头脑简单、四肢发达的人就适合干这活。猴哥这愿意干活，哎呀，干活从来不打怵，从来不打怵。我说我抻手，不用。老猴谁也不用谁伸手。小黄，都上班了，这网友家的活，但是小院多漂亮，这道修的多好。这窗台摆这个石头是上古巴旅游买的，好像。院子收拾的干干净净的，后院虽然不大，完了绿草啥的都栽的不错，前院更漂亮。你看前院这几株矮的观赏树木，好几个品种树呢。这外边街区这也是新区，看这样房子都挺新的，可能也没干上几年。猴哥干这活一点没用我抻手，他说你就跟我来打个下手，递个工具啥就得了。你看这几株小松树，各式各样的，这个也好看，这个我都不知道叫啥名字。今天穿棉都不热呀，还冷飕飕的，鼻子、耳朵都冻了似的，像一个大石头槽子似的。这什么东西？台阶啊！看这后院啊，我感觉之前是应该有一个大的木袋刻来的，挺高的。可能后来这个客户觉得他遮这个1楼的阳光，给他拆掉了。我看这样感觉应该是完事儿了。猴哥干一些收尾的活，清理干净，把这草皮都搂干净了，土上面的腐渣都搂起来，看看收拾的。所以猴哥干活，这些客户都喜欢他干活嘛，干完都给收拾干干净净的。干完扯2个枝，觉得好像还是剪的，他有狗锯，把这树枝剪掉。告诉我把锯拿子别忘了，知道我这二头八脑的。对我们做的修树砍树。又看活了？上旺。这真到忙的季节了，就是干这活这么功夫，就接了2、3个电话。最后一趟了，说没了。没了。有些树太大没申请，有工具了，这有小树枝儿，那样的就不去了。修完了，中午我俩还没吃饭呢。干完了，混口饭吃。混口饭吃，没吃饭呢。这个到了那个俄罗斯超市了，在巴兹尔斯特，麦芝马开西这儿。不要录像这里头。啥像也不让录这里头。这个是俄罗斯超市，中午走到这儿来了，搁这吃一口吧。这个超市以前昨天天哥领我们来过2、3次呢，这里边都是欧洲食品。完到了这家吃点东西，看门上贴这个广告，屋里还挺干净。后来出门以后看着是希腊餐馆，看这点儿。猴哥点了一份有烤虾有烤鸡肉，我吃了一份沙拉。我们俩这些东西一共是花了28块钱，好像是28加元。老外这个饭菜吧，它油少，吃的可能是健康，所以对猴哥血糖也好。我吃完了以后也没觉得饿，我寻思我就不吃主食吧。看猴哥一天体力消耗大，吃啥都香，大口大口吃。
有时候你看他吃饭吧，都是一种享受似的。那吃完了把盘子都溜干净了。土豆，有人使叉子。然后刚才吃饭，这是希腊餐馆格瑞斯。open 啥你叫？格瑞斯。多少年的学生就这样啊？这条路是 Q 和麦芝麦开西。我们又在这儿上高速了。看，这是湾德兰德，那个大架子就是游乐场。行驶500米，然后右转。又来到一个小区看活儿，看完了我们又继续去往下一站。地铁施工呢，一点声没有，搁里头都盖上了，没有声音、噪音什么的，拉东西、拉铁什么的。我还是干啥的呢？